到。要不要搅拌拿个棍子？那小棍。然后多少？看过。到这里，这条口袋。围着还是沿围着？好，我们今天呢，还是讲这个。从这一集开始呢，我们可能大量的视频呢要讲这个关于木工，家里面这个装修施工的时候，木制作的一些施工的一些工艺材料要求，包括一个材料啊，包括这个施工的一些步骤啊。今天呢，我们的专题呢就是讲这个我们甲板跟吊顶的用的龙骨啊，木龙骨，这个细木工板这种甲板。进场之后呢，我们首先要做的一个工作啊，就是一个防白蚁、防火啊、防虫的一些前期的一些处理。今天我们主要是讲一下关于这个处理的方法，然后我们再来后续呢再来，包括一个板材的摆放，这些基础的东西，然后我们后续呢再来讲关于吊顶是怎么施工。这个书桌啊，这个衣柜啊等等，家里面所有木制品的它的一个板材结构啊，制作工艺，这个防裂啊、防开裂的一些施工的一些工艺，我们的后续会在木工呢专题这个讲座里面会延续下去。因为这一套呢是我们谢先生家里跟刘小姐家里这套木工呢就比较多，而且业主呢对这个装修材料的这个环保要求的级别是比较高的啊，包括一个材料的配置啊，一个环保要求是非常高的，所以说我们呢这个正好呢就把这个专题呢就比较细的来讲一下。之前我们也有关于木工的视频，但是因为那个木工内容做的比较少，所以说没办法去完全透析出来。这次呢我们就讲的比较全面一点。现在我们周工呢。在做的一个工程就是做的一个施工呢，就是我们在这个木方所有的这个木方甲板吊进场之后，先做的一个工作就是一个防白蚁的工作。防白蚁呢，我们目前用的是这个品牌是海陆宝这种品牌啊，这种品牌呢。它的功能呢就具有防腐、防虫、防白蚁这个功能，是深圳市一个科技公司来制作的啊。这个品牌我们用了很多年，然后效果还可以。这个呢，至于施工方法呢，我们呢大概讲一下，之前这个视频里也讲了。我们这个防白蚁这个原料呢，对水1:5，就是1份的这个防白蚁的这个防腐剂对5份水来融合之后呢，用这个小喷雾器啊，用喷雾器呢均匀的喷在这个所有板材的6面啊。现在我要讲的是一个6面，或者说我们喷1面就算了啊，喷6面，喷6面之后晾干之后呢，我们再进行呢这个防火的一个处理，特别是我们在木龙骨啊，在吊顶的时候，木龙骨因为木龙骨上面。天花吊顶上面一定会掺涉的有电线啊，电线在以后客人在使用过程中就会有受热的这种情况，所以我们呢必须要对这些吊顶的一些材料，木龙骨，这些材料做防火的处理啊。目前我们做的是一个防白蚁的处理，防白蚁处理之后呢，这是一个晾干6面喷砂膜。我再讲细一点，在施工的时候，像我们之前也有很多施工方法，像并排来做啊。因为我们要喷涂到6面，最好呢，我们这个工作做细一点，就是让这个木方跟木方之间有一点空隙。我们喷的时候可以侧喷，啊，可以侧喷，然后这2面一喷，基本上呢，这个功效来讲就比较有效率啊。我们在这个施工的时候也讲，在做的时候呢，像这样一喷，我们侧面喷得到啊，这侧面都喷得到，正反面都喷得到，就是说我们这一个方的6面都喷得到。然后我们在摆放的时候呢。我们还要把这个角，这个上下这个面也要喷到，就是说尽量的让这个防白蚁这个药剂能够渗透到这个木质里面。实际上我们呢，我来讲一下这个木方。实际上呢，我们呢在家装施工的时候啊，这个木方的要求是非常要求是非常高的。这一个呢是我在
其他工地配完了没有？配完了，把移过去，放那边晾干。再重新放一排。这个呢，我们在这个木方，现在看看我们2种木方啊，这个是也是市场上经常有的一种木方。这个木方我们先看这个就是一个变形，我是从其他工地拿过来的，而且它的规格呢、厚度呢都是不够要求的。我们这个木方呢，在专业术语上叫3×4，所谓3×4呢，就是3公分乘4公分啊，我现在来做一个尺，实际上3公分跟4公分呢是这种叫法，实际上这种是最规格的这种光方，它都达不到3×4啊。我来量一下，大概是应该是会在2.5到2.6，对，这个厚度是2.5啊，这个宽度呢可能才3.8，哎，3.9啊，所以说它包括我们很多东西装修材料，在这个叫法上叫3×4的木方啊，实际上达不到啊，但是这种厚度呢已经是标准的厚度了，已经比高了，2.5的厚啊，3.9的3.8的这个宽度啊，这个木方呢它的我们在吊顶的时候呢，它的承重力也就比相对要好很多。我们再看看这种宽度3.1，厚度1公分6啊，所以说这种木方呢，它的价位当然也低，而且我发现呢，很多的施工单位呢，基本上都是用的这种木方啊，都是用这种木方。所以说我建议大家在这个客人在家里进材料之后啊，木工进厂进这些材料之后呢，像这种方呢很好辨认，像我们这个光方是一个进口的杉木方啊，我们这一套呢，因为客人呢对这个，其实呢我们不管客人要求高不高，我们都会在施工说明中去把这个木方的这个所有材料的一个使用，包括一个品牌都会注明的非常清楚这一张啊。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木方的这个材料。因为我们天品工程呢跟深圳市汉文装饰材料有限公司呢长期的一个合作关系，所以说我们调材料的时候呢，基本上都会用到一种品牌，比如说这个木龙骨，我们是用什么牌子啊？它都很清楚，就是它这个品名是加拿大云山木龙骨啊，特点是烘干不变形，防蛀虫啊。它这个长度呢就有很多规格，这里我就不细讲啊。这个是关于一个木方，这种木方呢，我建议大家呢最好是不要用，但是我们在做工装的时候可能会用的比较多。所谓工装就是我们铺头啊、店面啊，因为这店面在装修的时候用这些比较多，一个是成本比较低，再一个呢，因为我们过几年呢，店面可能3、5年要装修，重新装要拆掉，可能对国家的这个，所以说我们可能会在用材方面呢就会用到这种比较次要的啊，因为3、5年都会重新升级装修啊，就会拆掉，所以说我们拆了这些木材都没有用的。那我们其实装修呢，为什么市场上会有这种东西呢？就是为了做这个商场。这个商铺用、店铺用，是为了让这个好的这个木材不要太大的资源消耗，因为木材大家都知道这是比较稀缺的，我们中国呢一样的啊，虽然地大物博也是比较稀缺的，所以说我们在家装施工的时候呢，还是要用到好的，因为我们一做就是10年、20年啊，有的装修可能是5年之后才装修，10年、8年之后才重新装修。我建议用的比较好的材料，像这种，因为我们的木龙骨在固定在墙面上的时候呢。墙面跟里面我们都会用爆炸螺丝来固定，像这个爆炸螺丝是6厘的啊，我们俗称叫6厘。像这种方一旦打了爆炸螺丝，这个方就会炸开，所以说它是没有这个承重力的，这个方的厚度跟宽度都不够，它会炸开。后续的我会在吊顶施工的时候呢，会专门的讲到这个关于这个木龙骨在做吊顶的时候的一个固定方法啊。我会后续再来讲的。今天我就来拿这个木方，这个木龙骨来比较一个厚度一个宽度的，主要是我们这个爆炸螺丝打进在墙面上，会把这个木方这个爆开就没有一点力度跟强度啊。这是我们在家装施工选择这个木方的时候呢，讲的这个关于材料的一个要求啊。建议广大客户在自家装修的时候，千万不要吊顶这种木方。这种木方呢，一个是还有很多啊，我现在拿的这一块还是比较好的，还有很多毛皮，还有那些纱布皮啊，这个是很容易这个生虫的，滋生这个白蚁啊，这个虫的，像这种比较差的木方，因为它没有经过处理，就是
就是在这个原砂木锯开，你看这个都是变形的，锯开之后呢，它没有选材，这个有些沙皮都还在上面，沙皮就是很容易滋生这个白蚁虫的。所以说我们在选择家装施工时选择木方的时候，一定要求不要小看这个东西啊，不要小看这个木龙骨，可能会让你家里面造成白蚁啊。本身很多木方它没有。这种木方没有经过这个专业的这个烘干啊，跟防腐防虫处理。实际上这些木方呢，它都经过在工厂的时候都经过这个防腐啊、防虫的药物的一些处理啊。这种是绝对没有经过处理的。一旦在这上面有滋生，本身带有这种虫卵，以后放在你们家里面，你们家里面白蚁的来源就是从这些地方来的，找不到这个来源。所以说我建议广大客户在这里，我强烈的建议啊，客户在家装施工的时候，不要用这些。很工装用的这个龙骨来做吊顶用材。如果说用这种的吊顶用材，我建议你不要吊顶，不要追求这种吊顶的一个美观啊，一个灯光的一个美观。这个东西可能会把你家里整个家里都会毁掉啊。一旦滋生白蚁，会整个家里都会毁掉。大家应该知道这个白蚁的一个危害性啊。所以说我建议广大客户在自家装修的时候，对材料一定要求。我们在看装修公司或者施工方的这个预算书的时候，不要只是看单价跟总价，我们一定要看它的施工的一个备注、材料的一个说明。看单价跟看总价没什么多大意义啊。你说用这种方来做，跟用这种方来做之间肯定会产生一个价格上的一个不同啊。光买材料的价格就不一样了，当然造价有，施工成本也不一样。所以我们不要只是看单价。跟总价一定要看这个施工材料的一个备注、工艺的一个说明，包括像我们天品工程呢，在预算书里面都会详细的说明我们这个木方进场之后要做哪些处理啊，都会说得很清楚。大家在做的时候呢，大家客人在看这个合同、这个施工这个预算书的时候，就能够可以清晰的看到这个施工方是带着怎样一种心态跟责任呢，去帮你来打造这个家庭的。装修的啊，这是我稍微之外的提一下。可以了，小宝，把它推好了，把拿过去晾干。等会儿给你打啊。水啊，快点干活。水啊。你讲普通话。那不是跟他那么都在你看不那个。翻过去。打回来是吧？喂，还讲电话，快点过来。然后我建议广大客人在自家装修，可能因为工作时间比较忙，没有办法来现场来监管啊。我建议客户在自家装修的时候，可以跟施工单位来提出一个要求，就是说你们能不能够以现场视频的形式啊，把我们家装修的过程中全部拍下来，重点工程啊，或者是全部工程拍下来，或者是以相片的形式。其实现在科技非常发达，电脑非常发达，是吧？这样子的话呢，就我们会很多的隐蔽工程。至于说你说这个防白蚁做不做，你不做，你说你做了，施工方说你做了，客户没看到，是吧？盯上去了，人家说做了，你拿什么证明做？像我们这种呢就可以，客户说你做了没有啊？你自己看视频，是吧？我把我们做的视频呈现给你看啊，这个大家都做一个诚信的一个装修，特别是装修这个行业，一定要做一个诚信的。很多东西呢是可以偷工减料的，像这个东西做不做，你说你钱收了，你不帮人家做，客人可能也不知道啊，可能客人会忘记，他因为在装修过程中有很多材料要采购啊，他可能忘记问了你做不做。所以说我们在施工的时候，尽量有可能做到的就是说，
以视频啊或者相片的形式来做一个呈现，这样子大家呢，我建议呢就是说，施工方跟业主这一块要在装修过程中要像一个朋友兄弟一样并肩来合作来把这个房子打造，把这个家打造啊，并不是像非常有矛盾，你做了没有？我没做，那我要扣你钱啊，或者是怎么样？我不要像一个非常矛盾的一个对立的形式啊。装修这东西一旦有矛盾，生活中双方都有矛盾呢，就很难沟通，很难做一个有效的沟通啊。一套房装下来几个月，搞得双方都不开心。下雨吗？对，又下雨。哎，那你木房不要淋到雨啊！不要让它淋到雨啊，把拉进来一点。好的，目前在这个喷白蚁施工呢，是我们天品工程的一个周工啊。周工呢也是在这个行业里跟我一起做了，在一起合作了接近10年，也是一个非常注重这个施工工艺跟质量要求的一个工程监理。很多事情呢都会自己来做。今天呢，我们来展示这个视频的时候，他也提出要求，就是说他来亲自来展示啊，来把这个施工过程呢非常细致的来做出来，就是说让广大的这个网友们呢，关注我们天品工程施工视频的这些网友们跟业主们呢，对这个施工过程呢有一个非常好的了解。这里呢，我也非常感谢周工这个辛勤的工作啊。然后呢，我现在在这个做这个白蚁喷涂的过程中，在那个位置，在那个位置可以。我再来讲一下我们关于进场板材的一个摆放。这个板材呢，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板材呢，是我特意叫搬运工人这样摆的。这样摆的目的呢，我主要是想讲一下这个板材的一个摆放。我们的板材摆放呢，实际上都是有严格要求的。像这种摆法，可能基本上90%的、95%的施工方都会这样摆，因为这样摆不会占地方，而且摆的时候呢，搬运的时候比较方便。但这样摆呢，镜头拿这里来，我们就会看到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现象。啊，这一块呢，我还稍微叫师傅呢，还垂直一点的来放。我们现在看到很明显的，这个板材中间，因为这个受压这个重力的压力都有弯曲，啊，一个 U 字形，特别是这一块啊，如果说我们离墙的间距更大，这个 U 型更严重。这些板材，因为我们在木工施工是一个长期的工作，可能会有1个月、10天、半个月，这个板材天天放这里，这个板材本身就这样放就会变形。那我们所做出来的衣柜、书桌啊、酒柜，都会因为板材本身已经变形了，做上去之后就是变形的，啊，就达不到一个90度，垂直跟水平。所以说这个很多家装施工找不出原因，我的这个东西做为什么做出来的这个柜子是歪的，啊是翘的。我做酒柜，走近一看不得，走远看还像个酒柜，走近一看就是一个异形啊，就是因为我们在施工的时候板材摆放不正确的一个板材摆放啊，这个我在这里呢，重点提一下，我们的板材正确的摆放呢，应该是平放在地面上面啊，平放在地面上面。关于如何平放，怎么放法，等一下我会在板材周工做完这个板材的这个防白蚁施工的时候呢，我会来跟大家呢来会有视频的，就在隔壁房间来做一个演示。然后我们看这个镜头呢，我们看这个标准的啊，我们用的这个标准的木方啊，实际上它的还是比较标准的啊。但是呢，因为木方一旦锯开之后，都会有轻微的一个小变形，但是相对于这种木方来说就好很多，就要好很多。我们现在两个木方来比一下，这个木方呢就已经是弯曲了啊，就已经变形了。所以说你这个顶怎么调得好呢？你这个水平也找不好。所以说大家业主在装修施工的时候，在这个对于这个基础材料的一个要求呢，一定要有要求。所以说在装修之前，我建议客户呢多对装修啊做一些了解。现在目前在
网络上面有很多帖子啊，这个视频啊，也在讲装修啊，当然讲的比较细的就不多。像我们公司呢，一直在坚持来拍这个视频，想把整个装修的各种工艺来用视频的形式呈现出来呢，主要是希望能够帮到很多的网友们跟业主们在装修施工的时候对装修有一个了解啊，因为装修在我们中国来说，这10多年的时候，10多年来都是比较神秘的一个事情啊，很多客人因为不懂，因为不专业不懂，非常神秘。至于怎么做，施工方说了算啊，怎么搞法施工方说了算。现在呢，我们因为有网络这个工具呢，就很容易了解的关于施工，所以说我建议广大客户在装修前半年啊3个月，你买了房之后，在没有收到房之前，马上要干的一个工作就是装修啊。可能广大业主在买房的时候呢，就到处挑房啊、挑价格、挑地这个位置啊这些都已经搞得精疲力尽了啊。可能对装修的东西呢，也认为装修反正花钱请人干咯，以为很简单，错了。装修比买房更重要啊！装修比买房更重要。你可能你100万买的房子，因为装修做得很差，很多劣质的材料进入你的这个家，会对你的家人这个身体会造成很大的伤害。可能100万的房做出来，可能会因为有可能会让这房子价值5万都不到啊！很多，实际上很多装修过的业主也吃过这个苦。所以说我建议广大客户来业主在买房之后，多的抽时间来了解一下装修，用在网站上面啊，在各大装修网站啊，在这个视频网、百度视频啊、优酷视频啊，都可以多了解。因为现在我也经常浏览这些网站，发现有很多比较好的一些施工方法啊，这个网站没那么细啊，所以说我一直致力于把这个装修视频，把这个装修整个过程的施工视频来做出来，就是希望能够帮到很多对这个买房的这个业主，这里呢，我建议大家不要怕辛苦啊，因为这个房子是自己家的，自己家人生活10年、20年和一辈子都有可能，一定要把这个家呢装得环保啊，装得自己喜欢，这个隐蔽工程一定不要出问题啊，这都是我们要考虑的。其实装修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庞大的一个对材料施工体系是非常庞大，非常复杂，非常专业一定要做一个了解。然后我讲板材的一个喷涂，现在我们周工呢在做一个板材的喷涂。这个板材呢，侧面，这个板材呢，就是我们讲的一个细木工板，一个大芯板啊。这是我们家装施工过程中呢是最常用的一种板材啊，最常一定会用到啊。只要你在家里打造这个家具的时候，一定会用到。这个板材呢，我们呢，在做防白蚁处理的时候，一定要6面都喷到。上面、侧面2个侧面、2个反面啊，都要喷到它。然后我们喷涂的这个量呢，以什么为主呢？以这个板材的表面湿润就可以了啊。就会担心，大家会担心你这个会不会就是让这个板材受潮啊？这个不用担心啊，因为我们喷涂的用这个雾状的喷雾器，它是不会让板材受潮的，而且我们在摆放的时候，一块一块的喷好了之后，一块一块的分开来摆，它很快就晾干了。而且我们这个防白蚁的药物里面本身就带有非常蒸发的，它已经含有蒸发的这个因素这个成分在里面，所以说不用担心这个板材的这个，因为喷这个白蚁啊，会让这个板材受潮。好，小哥，中国也有吗？对，来，他喷完一块。放一块，把你们晾那边啊，对，然后的这个2侧没有喷，你看放到那边的时候呢，这一统一喷啊，放中间啊，那我到时候放。放这里吗？放这里。坐在上面，等它稍微干了之后，再来平放在地面上面啊，这一块一块的这样。你放的时候一定尽量的让它垂直，不要这么斜放，斜放就容易稍微有点力之后就会变形啊，稍微直一点，对。等它干了半个小时之后呢，再马上把它平放在地面上。好，行。
然后喷白也是一个比较细致的工程啊，也因为今天县城这里呢，我们会分2次到3次调这个板材进来，因为数量不大，所以说我们用一个小喷壶来施工。那量比较大的话呢，我们有场地的话，把场地清理出来了，会用这种喷雾器啊，大型喷雾器来施工是最好的，比较快啊。这个今天我们因为要考虑到一个讲解，现场讲解，我们就特意用了一个小型的喷雾器来喷。对，像这个。然后我再讲一下这个纸面石膏板，这个也是我们吊顶呢常用到的一个石膏板啊。石膏板呢，这是双层纸，两面是纸来的啊。实际上这里面呢就是一个石膏的成分啊，石膏生产工厂做的石膏成分。实际上这个石膏板是专门呢，因为它有防火啊，也有防火啊这些作用，然后它非常平整，非常平整。我们在吊顶的时候呢，会做一个封闭面，然后我们在这上面，因为石膏的成分跟我们后续做这个顶部的是一个油漆啊，这个墙面的一个底灰 SA 这些施工呢，它的粘合度会非常好啊。然后它它会变颜色啊，因为这石膏跟这种粘合的非常好，会变颜色，清澈度也非常好。所以说这也是我们大量在装修，特别是在家里吊顶的时候会经常用到的。当然我们会在家庭装修做隔墙，简单的隔墙呢也会用到这种板啊。这种板呢，实际上市场上就有很多。我们广东地区呢，广东地区比较常用的就有几个牌子，这里我就不说了。我们公司呢，专门呢就是用的这种，只选择一种牌子，就是这个我不做广告啊，可耐福这种板。这种板呢，它的品质非常好，价位呢相对稍微会高一点啊。你做出来吊顶是绝对不会变形，很难变形啊！我们施工方法讲究的话，很难变形。所以说呢，我建议广大客户在看施工方装修公司的预算书的时候，要能够清楚的看到它使用的每一种板材是什么。像个石膏板，你要它注明清楚，多厚的啊，什么牌子的石膏板，来帮你家里做吊顶，而不是一味的看人家的价钱。没有意义，看价钱一点意义都没有啊！一定要审核这个施工备注。关于这个纸面石膏板呢，还有很多进口的牌子。我们广东在这里，实际上我的一直在这个装修施工呢，我尽量的有可能用到我们国产啊。因为我们中国是地大物博的，实际上我们中国有很多企业家装的一些这个建材企业是非常讲究品质的，所以说我基本上呢会用到我们的国产品牌。不会用到，不是说不会用到国外的品牌，尽量能够用到国产品牌，一个对我们中国企业的一个支持。当然我也做过比较，用国外的这些进口的这个石膏板，实际上品质差不多啊，好不到哪里去。所以说我这个在追求，当然我们在追求辅材的一个高品质的时候呢，也不要太崇洋媚外啊。我觉得我们中国呢，在这个行业会越来越规范。包括所有的这个企业的老板们，这些建材的企业老板们，对这个品质的要求也会越来越高，也相当越来越高啊。这个品牌要求呢，包括我一个客户说他用的石膏线都要求进口，这让我们广东地区生产的石膏线还出口。比如说我们生产的这个穗华牌子这个石膏线非常好。还出口到国外，所以说我们不一定，客人在装修的时候不要那么太崇洋媚外。实际上，我们中国的很多企业在这个辅材主材的一个研发过程中，就已经到了国际的领先水平。我们这个板材呢，在加装施工过程中呢，就有很多的规格，一般这个板材的标准规格是1.22米宽，2.44米的长，然后它有分18厘、15厘、12厘、9厘、5厘、3厘啊，有各种规格。它主要是用在什么呢？之后我会在护工的一个衣柜施工啊、书桌施工呢，会讲到用材的一个厚度要求，还会用在各种我们这个打造木制品的时候会用到这种板材。然后呢，这个板材呢，
这个板材呢也分为很多牌子。现在我们总是追求我们在追求这个环保的时候，有什么10级、11级啊？10级的是环保国际的环保最高的一个品级。这一套施工呢，我们跟业主沟通之后呢，我们沟通之后呢，用的是这个广州伟业的这个，因为它这个芯比较好，相对于比我们之前用的另外一种板材的这个什么10级啊，要好一点。至于所以说我们这一套呢就选择了这个伟业这个牌子来做。我们在关于挑选板材呢，我今天就不讲这个关于板材的这个结构啊，这个组成啊，是杂木啊还是杉木啊还是什么木啊？怎么组成呢？我今天不去讲，我下一次呢把这个材料收集的比较多的时候呢，我要统一讲一下这个板材的一个大家对板材的一个认识啊，包括我们对板材牌子的一个认识。好，我们在这个做防白蚁施工的时候，我们需要施工的是所有的甲板、大芯板，木线条跟四面板是不需要做防白蚁处理的啊。做防白蚁处理是会让这个，因为它毕竟含有水分，会让这个木线会容易变形，然后会让这个四面板会容易变形。所以说我们是不需要做防白蚁处理的。我们主要做的是一个甲板啊，这个细木工板，我们也叫大芯板来做一个防白蚁防虫的一个处理。好的，把镜头拿过来。我们的这个板材呢，拍这来，在那里就。我们的板材摆放，目前呢，喷了白蚁的这个板材呢，做了药物处理板材呢，先暂时的就一张一张的靠在这里，等它稍微干了之后呢，我们就要平放在地面上面啊，在那个角度。所以平放在地面上呢，我们用木方呢在下面做一个铺垫，呢，然后呢，好，可以。来把那个板一张一张平放在上面。这个呢还没有，其实实际上还没干透。我就现在就是把这个板放的方法来，就先示意一下啊。对，就放这儿，还没干透。我们等它最好是等这个喷白蚁这些地方干了之后再放。我们晾的时间还不够，但是我今天呢主要是这个视频呢，因为要延续下去，所以说我就先放。这样子平放呢，多放几张。这样子平放呢，我们的板材是一定不会变形啊。我们做出来的家具也不会因为板材本身的变形呢而变形。等下。你像这个9厘板，这个12厘板，等下放，先放厚的，不要把薄的板放在下面啊，尽量先放厚的，把厚的板放底下，把薄的呢就放在上面一点。我们这样子放上来呢，这个木板呢是绝对不会变形的。而且呢，可能是因为我们木板本身可能是有一点弯曲，就可以在压的过程中呢，会把它压平啊。这种板材的摆放呢，是很有讲究的，非常有讲究的。对，把厚的放下面啊。王生，我在银行院。现在吗？
你到了好，因为你那边有师傅在工地去施工，我现在小街这里有点事情忙，对，我等一下再过来吧，好吧？啊，不用过来了。OK， 吧，那个应该有师傅在那边施工的。好嘞，好嘞，好嘞。买实战过来了吗？好嘞。好，现在不用等它干死，完全干了之后啊，稍微干了之后再放上来。现在我是直接搬过来到这个墙上啊。大概我们这个木板干的过程，实际上在广东的天气比较炎热啊，大概是需要20分钟啊，半个小时可以了啊。因为那个18楼王生那里那个门开了没有啊？啊，有师傅在施工，好了。然后呢，我现在呢，因为我现在这个视频呢，就把这个木工施工之前的一个基础施工全部先讲。这个是我们做了黄板椅的一个，先靠在墙上，靠直一点啊，不要靠得太弯。做了黄板椅之后的一个木龙骨。木龙骨呢，我们现在要做的第2步工作呢，就是一个防火的一个处理。防火处理呢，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木龙骨都会在天花底上，像我们现在这个现场这里来，看这木龙骨啊，这个木龙骨是来做这个架来支撑这个石膏板。这个天花呢，因为我们都有做的有灯槽，灯槽里面呢就肯定会有电线啊，有这种电线。电线呢，在这个灯在使用过程中呢，这个电线会受热啊，受热了就会跟这个木龙骨啊，跟木的表面有接触，所以说我们做一个防火涂料呢，就是为了担心这个电线在使用老化很多年之后，老化之后呢，它的这个受热了会让这个有这个火灾的这个隐患，所以我们做一下做这个防火处理的，实际上呢也是防止我们电线以后老化，会担心有火灾的隐患。然后呢，我要讲这个关于这个防火涂料的一个涂刷要求。防火涂料呢，这里我就按照说明书来给大家讲一下了啊。这个防火涂料对木材、纤维板等一切可燃性基材商品均可使用。一般室内装潢、家具、附墙板、吊柜及戏院、医院、饭馆、宾馆、娱乐场所等均可涂装。施工温度必须在5度以上。施工前必须将基材表面上的灰尘、油污去除干净啊。涂料必须充分搅拌均匀才可以使用。如若涂料粘度太大，可加少量的水加以稀释。施工的遍数一般在大概2遍就可以了啊。当然如果防火要求高的，像宾馆啊这些地方呢，KTV 的地方防火要求高的可以涂个3到4遍。我们加装了一遍是干了一遍之后呢，再来涂刷第2遍。这个防火涂料涂刷呢，一定要涂刷的6面啊，把这个6面涂刷，把这个清出去，你站这里才好涂。来几块放过去，你要踩在这个木方上面踩的脏死。可以，你进去，先涂这里。然后呢，我们呢，镜头拿过来，我们在这个涂刷的时候，因为这个防火涂料我们用的这种比较白色的呢，我建议呢，在这施工的时候掺一点色精进去，然后我们就掺了一点红色进去，掺红色的呢进去呢，
主要的因素没有什么，其实没有什么，没有什么，就是说必须要掺颜料啊。我们掺这个颜料进去的，只是希望我们在验收的时候，工人师傅呢不会偷工减料。如果说我们就用白色这个乳胶去涂在这个面上啊，干了之后就看不到有没有涂啊，看不到有没有涂，你验收的时候没办法验收啊。客人可能心里嘀咕你这个到底做了没有啊？你说做了也看不出来，是吧？所以说我们呢，掺一点颜料进去呢，就是让这个施工，一个是施工工人师傅呢，在施工过程中呢，哪些地方没有涂到，他可以再涂一遍，或者多涂几次，是吧？现在我们这个镜子看得很清楚，涂到一眼就看得很清楚。像这个位置比较薄弱一点，要加重涂啊，重新再涂。然后呢，我们客户也可以看到，或者我们公司在质量验收方面呢，也就在验收的时候也可以一眼看到我们有没有涂啊，有没有六面涂，有没有涂的均匀，涂这个的厚度、变数够不够要求啊？这就是我们加颜料的一个目的。这个位置，这个防火涂料呢，我建议加装施工里面最好涂到2到3遍，在涂的师傅在涂的过程中呢，一定要细致一点啊。这个不是说涂就涂的好玩的啊，这个是涂刷的目的，主要是要它要有防火作用的啊。如果说你的厚度啊跟均匀度啊都不够的话，它对防火就没有达不到这种效果，那就白涂的啊。干了之后呢，我们再来涂抹第2遍啊，然后看看这里的厚度够不够，或是做到2到3遍。这个呢，因为吊顶龙骨呢使用的并不多，这种工序呢一定要做。那个头。侧面啊。然后我们这个视频呢，会把这个整个的这个施工呢，讲得比较详细啊。希望大家呢，在自家施工的时候啊，在跟装修公司谈装修，施工单位谈装修的时候，一个要求，你基本上看了视频之后，不要动，等它干了之后再来搬。现在没干了，再涂这边嘛，等它涂完这边它干了。再搬过去那边，像这个木方呢，一定要做6面的一个防火，一个防火涂的一个封底。一定要6个面啊！我们这个木方呢是6个面，包括2头都要做好这个防火的一个封闭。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方呢，我们这个师傅小宝呢，在这个施工呢，这是一个凹方啊，这个就是我们叫光方，这个叫凹方。我们在木龙骨做架的时候呢，就会用到这2种方，它的稳固性非常好。然后我们这一套施工，谢先生这个施工呢，我们就没有采用到轻钢龙骨的一个施工，因为我们谢先生这里做的这个吊顶工艺呢是双层错位施工。所谓双层错位施工呢，我后续会讲。就双层错位施工用轻钢龙骨的话呢，就会呢用了这个我们双层呢施工的工艺是这样：木龙骨上面主龙、副龙钉好之后，先做一层5厘的夹板做底，然后呢我们在夹板上面再来面封石膏板啊，错位面封石膏板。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做这种工艺的时候呢，它的防开裂、平整度啊会非常好，效果会非常好。做这种工艺施工的时候呢，就用到轻钢龙骨呢就不太合适。如果说一定要用轻钢龙骨来做的话啊，就必须用到9厘板。9厘板重量肯定比5厘板重量要重，它会增加这个吊顶的一个负荷。所以说我们呢，在谢先生这一套施工的时候呢，就纯粹用的木龙骨跟木龙骨来施工，就没有用到轻钢龙骨。而且它这个施工呢有很多造型呢就一定必须要用到木龙骨啊。这个是我们就全部的统一的就用木龙骨来做谢先生家的这套房子吊顶的一个施工。
这个后续我会在吊顶施工的一个视频里面会专门来讲这个吊顶施工的一个要求。大概我们现在呢，讲一下材料的一个对材料的一个施工要求，跟一个材料的一个搭配。直接踩给拿去了。涂厚一点，涂2次就够了啊，2到3次就够了，涂均匀一点，一次性就做到位。装修里面有一句俗语叫“一步到位就步步到位”，啊。把技术给我，你把它掺一点色金，把它重新把防火涂料再重新再给它增加一点。哇，快没电。好，然后呢，我来讲一下，这是我们之前呢，这阳台上面晾晒的是之前做过的已经做了防火6面处理的啊，已经做了6面处理的。之前因为看这白色的就比较不明显，我们施工的时候，可能工人师傅呢也不知道到底刷均匀没有，刷到没有，所以说我们加点颜色来刷呢，师傅在这个就可以知道我们的这个防火涂料有没有刷到位啊，位置是不是均匀，有没有漏刷啊，这个是。然后我们刷了防火涂料做一个晾晒，晾晒干了之后呢，再刷第2遍，刷完第2遍再晾晒干了之后呢，我们的木工师傅呢就可以正常的施工了啊。因为广东的天气呢温度比较高，如果摆方啊，如果做这种工，在比较潮湿的情况下做这种施工呢，我建议可能会用到风扇啊，或者是这个热风机啊，要把这个，因为这里毕竟都含有水分啊，把这个刷好之后的这个木方呢，要让它这个水分呢快速的蒸发出去啊，否则呢也会受潮。所以说我们在做这个防火涂料的时候，这些涂刷的时候呢，要找比较好的一个天气啊，不要在潮湿的天气下做。广东这边呢，因为气温比较高，就还好一点，水分很快就会蒸发掉。而我们阳工呢，在做一个掺的这个颜料啊，掺颜料呢，现在我们掺点颜料之后刷了之后呢，我们对比一下就很清楚了，可以看到刷没刷均匀，刷没刷满。我们做白色的就看得不清楚了啊，有些地方没刷到可能都不清楚。周叔，搞完了吗？全部喷完了？还有一点点。那几块已经干了，把它放上来，先放厚的，放18厘、15厘的这样放下来，薄了9厘、12厘就往上面放，先放厚的。好，我们看到这个木板平放在这里呢，是对这个木板呢，即使木板自己本身有变形，我们都可以把它压得非常平整，这样子对我们后续的这个做出来的这个木制品啊、家具啊，就非常美观，然后垂直度啊、平整度会非常好。好，这个视频呢，我大概就讲到这里。关于这个我们木工施工、板材、吊顶材料啊，进场之后呢，一个必须要做的一个前期的一个防白蚁、防虫、防腐的一个处理方法，还有一个这个龙骨跟5厘夹板，一个防火的一个处理。这些呢全部做了之后呢，我们才能够进行正常的这个木工施工啊。希望大家呢，需要施工方啊或者是业主啊，对品质有要求的啊，这些业主们啊，我一再提醒一下，对品质对自己家人装修有要求的这个业主们呢，建议呢，在施工方在给自家施工的时候呢，一定要按照这个规范的步骤啊，一步一步的照，一步一步去施工啊，去
去做，这样子呢才会在这个装修质量啊，对装修的一个隐患方面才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结果。可以差不多了。要刷不均匀的话，要少量的掺一点水。如果刷的均匀，就最好不要掺水啊，怕这个木方因为水分太多了会受潮。是比较热，这大理石什么时候来啊？啊，大理石什么时？啊？这个石头量好了没有？那个窗台石啊？这个是我们卫生间的一个墙面跟地面施工。这个我们因为施工还没完，还没结束，因为这个砖数量少了，我们后续会专门拍一个视频来讲卫生间的一个施工，墙面跟地面的一个施工方法，因为我们怎么去控制这个地漏啊，包括控制这个水怎么流缝啊，我会专业做一个视频的讲解。好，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大概就讲这些内容，因为我们可能这个 DV 的电也不够了，后续呢我们会专门呢讲解这个关于吊底、关于木制品、衣柜的一些制作制作工艺和材料一些要求，希望大家呢继续关注我们天品工程，然后有好的建议呢，希望大家呢可以给我留言，给我留言或者加入我们的群里面，共同大家来探讨这个最高端的一个施工工艺跟用材。这里呢，我也感谢很多的网友们啊，有山西的陈工啊，广西的郭工啊，惠州的李工，还有这个林子啊，还有这个苏工啊，我们经常在群里面讨论这个装修一些工艺，非常感谢大家呢，就是我们在这个行业里面认识，然后一起来打造这个装修的一个正能量非常感谢大家。